好，各位好，我是 Neo。那我们今天就来教大家如何剪辑一部快银《七龙珠》里面的瞬间移动的特效。OK，Let's go。今天就教大家5种的瞬间移动的特效。OK， 我们来看第一种。好，那我们这边首先抓入录制好的档案。首先我们裁掉我们不要的部分，只留需要的。那我们在上面再插入一个视讯轨道。我们大概抓3个画格就好了。我们抓3个画格就好。然后复制，我们就是从小偷瞬间移动的方式进来。那这边我们需要用到的是模糊的特效，用到这一个，我们要选择的是水平中等，就用遮罩把我们要的地方圈起来。我们第一个要加的瞬间移动特效就是从原地瞬间移动出现，原地瞬间移动的出现，就像是七龙珠里面那一种感觉。好，那我们画格的话就去做设定。那这个画格的话是需要做调整。那看到这边的话，就是我们第一个想要的感觉就是人物瞬间移动。从原地出现，这样的感觉。好，那我们就打开那个时间轴。我们要做的设定就是这一个。好，那第一画格的话，我们先拉模糊一点，然后接着到后半段的画格，再新增一个点。然后让它慢慢的往中间靠拢，好像这样。原本很模糊，然后慢慢的越来越清楚。然后接到下面的这一个视讯轨道的画面，这样的话就是有一种瞬间移动瞬移过来的感觉。好，那我们这边的话还要再带入音效，让它更逼真。其实我个人觉得瞬间移动要成功，音效占了绝大的部分。看起来如果你觉得感觉不够的话，你在模糊所需要的画格再弄长一点。那特效的画格要多长的话，就请自行斟酌。原则上，我觉得3、4格就够了。如果你觉得这模糊的特效没有很明显的话，你可以再加一个这个特效。那我们选择报纸。那我们要注意的是，视讯特效的位置摆放顺序是有相关的。如果你有要加的话，记得这个特效要放在前面。放在后面的话，那感觉又不一样。那我们第一个加的视讯特效就是
水平的瞬间移动。那如果你要做垂直的瞬间移动也是可以。那我们这边直接再做一个复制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就把水平中等改成垂直极度。那这边稍微做一点微调。我觉得它由上往下的那种感觉没有很多，所以我这边再把它调过，拉大一点。这个物件从上而下下来，这样。那如果你可以的话，这边在我们遮罩本身再加一点羽化，去调一个你想要的感觉。好，那这就是第二种的视觉特效呈现方式。接着我们教第三种。第三种的话，我们让这个小偷看起来确实是用非空间移动的方式过来的。OK， 那这边我们一样先取我们要的素材。我们这边的话就抓5格，一样把它摆到我们的上方。一样做遮罩，只选取我们所需要的就好了。那第三种方法比较不一样的是，我们要先把我们的小偷由左至右带过来。我们先让视线平移，让它从左边到右边。好，那视线平移的部分完成了，接着我们还是一样带入我们的视讯特效。选择水平移动的方式，那带进来之后，我还是一样会调整，这个应该是叫聚焦吧。一样会先把我们的小偷拉散一点。然后到最后再出现。好，我们来试试看效果如何吧。不够快，我们把画格减少成4格。我们再试一次，我们用一格一格来播放。这个呈现的方式的话，就是像快影或闪电侠一样，快速的移动到达我们所要的位置。接着我们来教第4种效果。那第4种效果的话，很纯粹的就是带入这个特效。那这个特效的话，在原本的 Vegas 里面没有，你必须要去网络装，应该是叫插件。插件的部分你去网络上找，应该都会找得到。那它可以修改的参数很多，基本上我们只需要修改前面4格就可以。那这个的话就是格子的大小，我们要用到最小。我们修改这个时间轴。修改第一个的时间轴，那我们第一个的话就选择最散，然后后半段的部分我们就让这些粒子飞散回来变成一个人。好，我们来试试看效果如何吧。那这边的话，我觉得不适合带入这个瞬间移动的音效，我们选择另外一个。这边的话，我选择了这种音效，我觉得比较符合这个视觉的感觉。接着我们来教第5种瞬间移动的特效。那第5个特效的话，会比较
比较复杂一点，你必须套入很多的视讯特效，你才有办法呈现那种感觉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我们是怎么做到的吧。我们第一个要用的特效是这一个，我们先抓进来，调整我们要的位置。那这个特效的话，我们要让它呈现说小偷在这里，然后向外喷飞的感觉。好，我们就是要一个一个去调，调成我们要的感觉。这边的话，时间轴一样要去做调整。约略调完之后，我们再回头去设定这个，因为我每一个画格要的感觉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也是一个一个要去做调整。这边的话，我的方式我直接用描点在覆盖的方式，然后去做相减。这是第一个，这是第二个，但是我觉得不够多，所以我还要再圈更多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那这是第二个。好，第三个我们继续圈，感觉还不够，所以我们再改过。这边带入的应该是消失的部分。那这个特效的话，其实需要很大的耐心去慢慢做变更，因为要让它做起来看起来比较好看。有个东西我觉得是一定要加的，我们再插入一个视讯画格，然后再带入这个视讯特效，因为我们在消失的时候，照理说人物里面应该会呈现一种扭曲的画面，所以我觉得加这个是必要的。我们抓入一个空白的背景图，那这个视讯画格遮罩圈选的部分，我们直接按复制就好。然后把遮罩套用在背景图上面。这边的话，我们就带入这个视讯特效。那我们选择微弱圆圈试看看。有没有？这个是那个人小偷的图案。那在减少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小偷这个画面应该要有一点比较不一样。啊，这边就一样，我们一样打开它的时间轴去做调整。这边我们选择由多变少。好，这样就好。好，最后我们试看看吧。太多，这边我们遮罩的部分
慢慢的往内调。稍微看一下，慢慢往内跑。好，最后来看一遍。有啦，这样就有感觉了。音效部分，我们带入一个比较符合这个特效的音效。那今天这部影片我就分享这5种瞬间移动的视讯特效，让各位做个参考。那影片后面的话会附上音效档案给各位做使用，希望各位看完这部影片之后有学到的东西。如果有任何问题或是想要跟我分享其他特效的话，欢迎在底下留言。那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话记得帮我按赞并且订阅哦。那各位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